现在最大的难题就是很难喂食。猫猫姐姐她自己很想吃，但是她自己一吃就会呛到。我们喂也很难喂，因为它那个上那个中间那个洞啊很大啊，乖乖，中间那个洞很大，那食物碰到那里也是容易呛到。现在最大的难题就是喂食。它想吃，我们又喂不到。我刚刚试了一下，给它喂，它又呛到了鼻子了。现在我就等它缓一下，等一下那个，这里的医生小哥哥回来给它喂，我再学一下。太难了，太难了，妈妈。没事没事没事啊，我们困难，想法总比困难多。我们看看是怎么样喂，怎样才喂得好。好乖好乖，等一下啊，没事没事，加油，我们加油啊！饿了啊，好，等一下啊。好乖乖。稠的要好一些呢。稠的要好一点啊。